哈，我说啊，还是蛮好，好，这个ira ko mga sabaluto ay no mita, maharatangay hawi, akakangulu ami kaili pahalak ini, hanako asumol hau, isa tapang to kita, pag ito no nguso lemak, 上个礼拜呢，我们好像还没有完成哈，时间就到了哈，所以呢，我们继续，我把那个对吗？有这个吗？我越想越不对。马里乌洛斯哦，流鼻血。马里洛，哎，对。DOS，后面加 DOS。有，好看，但好像没有这个字呢。没有这个字。我看一下，啊，这边有了，老师你看，那个有马拉啦，老师，哎，马里也有，马里乌洛斯，对不对？对，流鼻血。有吗？有。哎哦。好，那个凯明老师，你先把那个鼻子的那个动作的第一，我大家知道哈，回顾一下。好，我拉到那个位置，等我一下。好，鼻子的动作这个是再好也米沙那米哈那这个都是稳的那个意思哈。马性打喷嚏，性一直打喷嚏性。好，第五个，第四个哈，吉林啊，吉林啊，流鼻涕，吉林啊，有鼻屎哈，鼻屎，林啊，好像那个不知道别的地方，哎，我忘记了呢。那个鼻屎啊，对，哎，我也忘记了哦。好，没有，先跳过去看看。等一下想到的是那个哈。第六，马斯拉，马斯拉就还有巴斯拉，呼吸沙瑟拉，呼吸巴斯拉，沙瑟拉，三个都一样的意思吗？对，巴斯拉是休息哦。巴斯拉沙瑟拉才是呼吸哈。对啊，巴斯拉是休息啊。OK。沙斯拉才是呼吸啊。马斯拉跟沙斯拉是呼吸的。对，巴斯拉还有就是也是休息的意思。巴斯拉还有呼吸啊，深呼吸的意思啊。吉沙斯拉还活着，还有气息。我这边讲到这个是看到这个病患看起来好像没有呼吸的时候，就要讲这句话哈。吉沙斯拉好。Saka siwa malah ngurus
马林乌洛斯，哎，马林乌洛斯都是一样。好，就是流鼻血，流鼻血。好，给他 OK。嗯，哎，马里盖老师打呼怎么讲？打呼啊？马古欧了，马古欧了。我们那边好像不是这样讲的。马古马不过是好像是被蚊子叮的时候就有点红肿，那个有没有？马不过肿起来的意思啊。对对。马格尔，啊，米果果，米果马格尔啊，还是马后尔。阿力克，你念完整的，念一遍看看，完整的。果，马格尔，米果是打呼。完整的你念一遍。米果是打呼。哦，马果。对，那个就有一个洞。米果是打呼，米果也是打呼。马果。KOR 啊，后面是 KOR。米果果。或者是 MAKO 果。还有刚刚那个老师讲的萨斯拉案，我们有的叫希勒特。希勒。对。希勒。那个阿力克，等一下，阿力克，等一下，我们先把打呼，你刚刚那个打呼怎么拼？过。马后尔。后尔。过。KOR， 你直接打 KOR。KOR 哈，好，我看一下，因为查不到这个字。过。后尔。后尔。睡得很沉。过。马过尔嘛。有没有人告诉我怎么拼？我打上去了，这个可以吗？是这个吗？我看一下。好，米尔这个、哦。这个好像我刚查，好像没有。马尔过尔呢？马后尔。后尔。应该也是哦。睡得自主行为马尔过尔。马古尔 MAKOR 啊，你查看看。马后尔就睡得很沉。马过尔有那个大概过你努过的时候就这样过尔。真的没有。好，没关系，我们把它写上去。凯明，我打上去这一个，你帮我查一下这个中文。希勒特，希勒，希勒是那个呢？汗臭味呢？汗臭味呢？哎呀，希勒是汗臭味呢。哦，对呀，希勒是汗臭味。SILET 啊。是体内的。对。你们讲。流汗啊，有那个汗臭味啊，马奇勒带。哦。对，他的汗臭味很臭啊，酸酸的。对呀，我以前常着。阿力克老师，你那个希勒，你本来想要翻译成什么意思？喜乐的。对，是要翻成什么意思？哎，阿力克老师，你那个希勒，你要翻成什么意思？因为人家都讲说，那鲁马伊说阿萨斯拉安这样子希勒，就体内里面的那个东西，就是散发出来的，可能就像小白老师讲的吧，汗臭味。汗臭味是从皮肤嘛，对不对？皮肤散发出来的，是不是？体臭。哦，那等一下，我们把这个字放在那个皮肤那边。啊，你们现在是讨论什么？鼻子。好，鼻子。好了，不好意思，
直接插进来的，我忘记，我突然一样，刚刚开始，不要嗯不要了，我继续走了啊，阿力克，好继续走了，你们走了。还是我讲，一起来，一起来，一起来了。嗯，学了，刚刚讲到是学的是我汗臭味哈，皮肤的体内皮肤的味道啦。那个老人家啊，老人家就是有那种老人味呀、好闻味，那个就是喜乐的、啊。嗯，找到了吗？有找到吗？那个没有呢，没关系，老师，我们就继续啊，反正我帮你们把它先记下来哦。好，所以打呼是 ma a gur 还是 mi a gur？ 马过儿，马过，马后儿，我们叫马后儿，马过儿是有声音的，马后儿是睡得很沉，没有声音的，没有声音的，睡得很沉。所以它没有声音，应该就跟鼻子没有关嘛，对不对？应该马过儿是对，马过是鼻子的那个发出的声音呢。嗯，好，迷声，迷声，你迷声法。我临时忘记了，我问一下，哎，那个马后儿那个有声音的话叫什么？打呼啊，打呼叫什么？在。马过儿，马后儿。啊，我们好，继续继续啊，继续啊。我们那边的叫米锅，你过，好，那就两个都保留。你过，这鼻子的，一般来讲，鼻子的这个动作比较来讲的话，除了呼吸、有鼻涕，还有打呼、那个鼻屎叫什么啦？米辣、这边有啊，这个 sing 啊，sing 啊，你 sing 啊米辣、什么是灵啊？ ，sing 啊，鼻屎啊，牙裂啦，牙裂，牙裂是那个呢，牙裂是污垢，那个叫五宁牙裂，五宁，鼻屎我们那边的叫牙裂。零啊，你海绵，你打一下牙裂，应该还有好声音吧？还是牙裂牙裂？就是牙病裂是有，牙裂有。对呀、是我们海岸的叫牙裂。哦，那你们那个有鼻屎是金啊 f 对不对？慢，对零个的嘛。对，那个金对不对？对，金牙裂，马牙裂，不是金牙裂，是马牙裂。只有妈哈，OK，对，两马牙裂哦，是这个就是有鼻屎的哦，阿吉啦，叫阿吉。零啊，这是干掉。对啊，鼻屎啊，鼻子的里边干掉的那个啊，阿吉，阿吉，你们的好直白哦，直接阿吉，鸡阿吉，看看海绵，阿吉。哎，鼻子有那个干掉的鼻涕呀，老师，你再念一遍。阿吉个，鸡阿吉，啊，这个是哎，这个阿干柴烈火那个，这个字是不是？对，啊，可以看，啊，这个是干呐，阿吉是干。它这个是说就是凝固的块状物。老师你讲的就是鼻屎是不是？对啊，哦，加给公母水，这样鼻子里边有那个不能呼吸啊，小朋友冬天加给公母水，哦，那个是很春的。老师，所以你这个意思是指那个有鼻屎的意思，对不对？对，鼻屎啊，对，鼻屎是指阿吉。
没错。哎，老师，我问一下哦，那上个礼拜这个是谁提出来的？基林啊，这个是谁提出来的？金额吧，我讲的，林啊，是不是？对，灵啊是鼻屎，这是个这个 OK，是那个叫什么？就不然的吗？就固然这边讲的哦，灵啊，我们叫零额的嘛，灵啊鼻涕是灵啊是鼻涕嘛，啊，如果是变成凝固的时候，就叫灵啊，哦，是这样分哦。对，那海岸的叫做啊气，对不对？对，那对，然后鼻涕叫你 shit，哦，你你 shit，哦不一样哦。对有啊，你刚，N 刚 G I D E I T， 哦，难念呢。哦，你看这个，那个有的是零二啊，我们海岸的是你是，对不对？对对对对对，没错，是这样。DET 对，看明。灵啊，哩啦一哩哎，所以阿力克吉你的就是流鼻涕的意思哦，还是你忙一色，哎呀，跟我忙一色，我们没有叫金一色，妈 OK 或者是金一色带那个流鼻涕的人，哦，对，因为那是你们讲的 AI 是实现嘛，我们的叫哎呀忙一色这样子。Masalah kira malingat mangikat 对 malingat 对， malingat 妈不是咪，不是妈，哎，不是咪，各位老师，你们看一下那个苏贤在那个留言留的哈，那个他把那个写出来了，打汉叫做马H 啦，马或 X 啦。马霍对吗？妈是不是马过？马霍尔多，对呀，马过啊，对你看我打出来了，他那个不是 H 是 X 啦，然后 no 霍尔有喝的人，马霍尔那个是打呼吗？没有错哦。应该是啊，对呀，马霍尔。然后对呀，这是对的。那个文明他那个是美国，跟你刚才讲的那个美国好，是所以一样的。名也有米尔过跟马霍尔，对 ，OK，对，我们海岸的叫过米尔过，K，对，对，他们是 X，嗯，还有另外一个字我看不懂，你们看一下，那个字很长，马赫赫，马了了，那个是很像是有点马赫赫，嗯，马霍尔马霍尔的，马了，马赫是不是有点气喘哈？哦，气喘叫 hiu，呀，气喘就有啊，对呀 hiu，应该也是一个那个支气管，是不是凯明？你看一下，鼻子就是支气管啊，鼻子是连到支气管。那应该也是咯，一个一个 hiu，我觉得。所以阿力克老师，你说那个和跟 hiu 是比较是那个气那个叫什么气喘的意思吗？对，气喘。我们那边的叫 hiu 啦嘛，hiu 对他声呼吸音，啦，我们是用声音。对他有呼吸的时候有对的声音呐，气喘呐，应该叫气喘吧？哦，是的， hiu 是这样拼吗？还是 X？不是 H 就是 X 啊，你找一下。哦，这个字有看到了。对，鼻息声，对。
所以马 QQ 就是气喘的意思，是不是？对，嗯，啊，马和赫也是气喘吗？我们来确定一下。赫是不是也是气喘的意思？还是打呼？你字典查的是怎样呢？查不到啊。查不到。对，那应该是没有吧？那应该就是 QQ。对，有些是气喘呢。那个耳后了，是那个吴明义老师的字典。应该哦，算是，他也是算是那个打呼的意思。对对，好像是打呼，那我们就把它归在打呼哈。好，然后讲到那么大，本来以为很少嘞，还剩一大堆。因为鼻子的会是没有那么多的那个动作。鼻塞怎么讲啊？有没有鼻塞啊？应该有了嘛。马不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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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是，不 F 不是，不是，不是马不是，这个吗？ ，PE 啊，对对不对是，不是，应该是是，PE 哦，这样子啦。对啦，对对，不是，所以马赫就是鼻塞的意思哦。对，冬天呐，很多小孩子马不是上，嗯，哦，老师你们的词汇很多呢，这种都记。还好啦，对，喷嚏也是吗？马信，马有写了吗？有写了吗？有了，马喷嚏有了。马信，不是鼻子，马不是马信，还有什么？马的几零个流鼻涕嘛，和不是，马哈那个又闻到了啦，有啊，刚刚那个阿力克讲的打喷嚏，这马性有啊。有哈，对，还有什么？啊，闻到呢？用鼻子闻呢？文有啊，文米哈那前面有，文这边米三那这边有。哈那个也是啊，还那个，对啊，对，两个都有，两个都有。就一个马不，刚才那个不是呢？不是鼻塞啊。有了有了哈，不对，没有。好了，等了灯好。对，还是啊，鼻孔怎么说啊？我帮我是按了哎，哦，怎么说？五方就是鼻洞孔，啊。啊，鼻子的洞这样子哦。对，所以那个应该是就像那个连动词一样，我们的像，像我们那个什么啊？哎，等一下那个血有没有血管？我们的血管不叫乌拉拉拉就拉努勒姆斯，对呀，所以我们是无方努姆斯，对，所以就变成鼻孔。五放了洞的意思哦。对啊，无方努姆斯。有啊，真的有啊。好了，我先去倒垃圾了，垃圾车吗？我家的好吗？我休息一下哦。好了，玛利亚、小白，玛利亚去丢垃圾。我去倒一下垃圾，请假一下。好，你再这样。
还有吗？老师还有没有？再想看看。鼻塞、气喘、打呼、流鼻血，哇，很多呢，还不是？你想到的中文讲出来嘛？对对对，我在想看有什么鼻子、鼻炎、鼻炎，比如说那个鼻窦炎那种鼻炎怎么讲啊？看鼻炎，就鼻子发炎啊，鼻窦炎啊，鼻炎那种怎么讲？因为我们那边的也是因为因为鼻子不通嘛，我们都叫马弗特。都哦，叫粉瘤。鼻子的症状都是用 m a f f 这个字来的。对呀、哦，因为马鼻囊给那就很明显嘛，他讲话的时候就是从鼻音，我们就说哎呀马弗特，他们就说我鼻窦炎啥。对，可是比较深，我们就不知道怎么去解释了，因为我哦，们都对，因为鼻子不通嘛。嗯，哦，所以只要是那个鼻子的病症，我们都是用 m a f f 来。对呀、然后那个人就会讲说马弗特，不是马弗特，就是说我鼻子本来就不好，他们就会讲这个症状就是鼻窦炎啊，慢性鼻炎这样的。可是我们没有去，所以那个比较深入的没有特别的讲。没有名词。哦，对，一般都是就叫粉瘤。嗯。不然那个马里盖，我们等下想到再回来，我们先看皮肤啊，不然好像很想不太到。好，下一个。好，我放个手，放个皮肤，放个老师，那个发抖怎么讲啊？发抖我们那边的叫有的叫米，有的叫点。哦，对了，这样子啊、有，所以我们会念嘛灭这样子念，对不对？对，哦，ku farutso。不是一般是指皮肤吗？皮肤不会嘛，啊，啊，所以那个嘛灭是指什么地方嘛？灭不是皮肤哦。不是皮肤哦，是发抖，是因着从心出来的，心里的冷啊。哦，所以这个不能用在皮肤这边哦。不能用。哦，那不行不行，那我们就用皮肤的，不然我们就讲皮肤的症状啊。嗯，红肿。那我看，那你找一个马芬纳，MAFENA。哎呦，马芬纳，这个发脓包。哦，这个皮肤就有对。对，啊，分纳。马芬纳。哦，就是有脓的意思哈、哦。哎，马里盖老师，我问一下哦，我们讲发脓是有有脓嘛？那红肿也是这个字吗？红肿的话，是kangen malifawa 马里法瓦，是肿，芬纳，芬纳，芬纳。他讲芬纳，FENA 啊。哎，一样啊，不是嗯同一个字。他什么芬纳的都是红肿的意思了。哎，凯明，你马帮我打丽盖老师，一下。红肿并不一定会马芬纳，红就是红，肿就是肿，知道吗？红怎么讲？红肿怎么讲？红就是 kangen， 那肿起来是马里法瓦。哦，
没有，我们的叫不叫红种，我们的叫马萨布乌尔。等一下，我先马里法瓦是这个字吗？对，总起来的字哈。好，阿力克老师，你刚刚讲的那个是什么？马萨布乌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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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先不要打吗？那是前缀。哦，你要直接打吗？布乌尔。好。POL 了，不，怎么拼？不，or，不，对，所以呢，不 PO，然后后声音 L，哎，你帮我拼。还有不 or，应该是 L R 吧 R 吧，我看一下是不是 R，不 R 了，不是 L 了。R，你看一下，打一下 R。好像都没有呢，R 跟 L 都没有。不二是球，是，球就像我们被蚊子叮的时候，哎呀，masa不二嘛，格拉努力克这样子，那个老人家红肿。不二，哇，找不到呢。等一下， KOOL 啦，不二，是哦，对，孤哦，哦，乌是 K 哦，不二，哦这个啦，孤啦，K 哦，K 不 K，二，哦，对，有喉舌音的，也有喉舌音的。哦，不二，masa 不二。哦，这个也是红肿的意思。那我想问一下哈，马里法瓦跟马萨古尔差在哪里？那是肿起来啊，肿。那啥不二是肿胀，是不是起水泡那一种叫马萨古尔？啊，没有起水泡的肿肿的被蚊子叮的，那叫马里法瓦，是这样分吗？这个如果要这样分的话，那你刚刚这样讲会比较有是哦，我们应该是只有肿起来呢，没有水泡呢。哦，没有，他这边翻译有了，他这边有加哦，是水有水泡，水泡。这两个有差别吗？还是一样的意思？是方言的问题吗？对我们那边的叫肿胀嘛，被蚊子叮，所以嘛，水泡。水泡嘛不二，那个不细，那个应该就是水泡吧？水泡是嘛？不细，对不？不是不细。对呀、不是不二，爸爸是谷二。水泡是嘛？不细，是不是？萨弗西是像那个麻疹啊，小朋友不是夏天的时候背部里边，哦，对不对？有，阿丽跟你讲的是这个嘛？对，我们老人家嘛，不是对了，应该是对了。国二跟国二就是国二不细就不一样了，对，就是这个，他不。这个跟小白老师讲的就是那个起什么那个麻疹那一种，是用这个描述吗？还是萨弗西，对，浮肿，对，马萨弗西这样子，就很多粒呀，对，对，背后里边一粒一粒的这样哦，就马萨弗西嘛，对，马古了，那个叫什么？刚才讲，古了啥就是被那个毛毛虫哦，对，它就结果弄到的皮肤的时候就有一个，有红肿一小点一小点这样啊，有时候你抓的越多的话，它那个肿起来就越大块啊，像那个毛毛虫啊，马萨古了，就这样。
啊，如果说像那个跌倒啊，什么脚肿起来啊，那个叫马里发哇啊。老师，等一下，我们先把这个，先把它那个分一下，因为这个中文哦，我实在是没办法判断。各位老师，你们帮我们分析一下1、2、3、4，到底这4个，我们举例好不好？那个对了，你这样子打就对了啦。马萨佛系是起整直的，用马萨佛系。对了，对。那蚊子叮叫做马萨古尔，对不对？对。马里法瓦是什么？肿起来，肿起来啊！是不是？就比如说我们脚踢到东西肿起来，是不是这个意思？对。哦。比如说你的脚啊，踢到石头啊，那个脚就肿起来了，马里发哇啊。是谷物了，我觉得应该不要强调那个水泡。哦，谷物是水泡的一种了。我们那边是我们那边的是就是被蚊子叮就这样肿胀。那马芬纳是纯粹是有脓的那一种，是不是？对。哦，那这样就比较清楚了。对。好，我这边又想到一个福多斯，FOTOS。马里发嘛，FOTOS。福多斯，哎，它那个没有 S 呢。福多斯，加一个 S。对，我有加，它没有出来。是吗？这边讲的是水肿，就是喝太多水，有没有那个脚肿起来这样子？哎，老师他没有死哎，他没有死，你看，福豆或者是佛豆这样，佛豆没有死，佛豆也有啊，对，没有 S 哦，那个就是一种病症，不是吗？水肿病啊。哦，马都是。对，马里克老师你有加 S 对不对？对，那个要加一个 S。所以你的中文翻译叫做什么？水肿？一种病症嘛，水肿啊。哦，水肿哦。水肿。通常有时候有时候站太久的时候，他那个脚就慢慢浮肿起来，有点这样讲浮肿吧，要浮。对啊，对不对？浮肿啊。马佛柱，哎，不知道是不是这么讲？马佛肚，我们那边讲马佛肚。我临时忘记怎么翻译呢？不是怎么讲？马佛柱啊！哎，不对哦，浮肿这样。浮肿嘛。对啊。马佛肚啊。浮肿。他那个，他这个本身没有加 S 的幅度，也有那个起水泡哎。我先讲那个马佛肚那个哈。这个马佛肚对有啊。好，那个国语那边怎么翻译？那边就手脚起水泡。啊，对，应该是对，就像我。他好像是用鸡耶，鸡佛肚鸡用鸡是马还是鸡？比如说啦，马佛肚对吧？或是几佛肚的话，就是你的手常常拿锄头，对不对？你的手掌那边就会长一粒长茧吗？长茧呐。它通常都是先长水泡，然后干掉会变茧呐，对呀。我不记得马佛肚。我们的茧就叫茧嘛。或者满呢？
马佛度就是长茧，就是先起水泡，哎，常常拿锄头，它就会变长茧，硬的。那个呢？浮肿呢？浮肿好像是马福杜斯，或者是那个马萨佛系。马福杜斯对啊。对，马萨佛系，对，马萨佛系。比如说啦，我们人生病了哈啊，结果呢，他的身体会浮肿起来啊。那个叫马福杜斯。那个凯明老师，你把那个水肿这个部分哈，你给它改为浮肿。浮肿哈啊。马福树。马福树。不对。不对。马福树。马福路。对了，马福路。对，马福路。哎，浮肿。姐看看。有这个字哈。马福路。对了，我想到了。老师，你指的这个是脚浮肿是不是？都有啊，比如说是肾脏病啊，或者是肾脏病都会肿起来，不是？马佛肉了。哦，那这个跟马里盖老师这个字是不是一样的意思？对，马佛肉了，跟那个就摆在一起，跟那个浮肿。马福杜斯跟马佛肉是一样的意思嘛？对。还有那个出脓，马再一次。那跟那很像，都差不多。对啊，有这个说法，有烂掉，皮肤烂掉。我拼不出来的，你们拼一下嘛。NO 应该是有那个口舌音NO 眉毛 NO 眉毛吧，你打一下有没有？马巴皮肤马巴中间还有那个嘎浪，打一下看看有没有。你们打吧，我实在不知道你们的拼法。你们打，你们帮我打在讯息来试试看，应该好是真的没有这个字。好，那你查这样好了，那个你这样查哈 ，NA 那个眉毛，然后 NA 眉毛这样，对，那有吗？那好像没有这个，应该是。我常听到的就是他的那个皮肤烂掉了。那应该就是马里盖老师讲的 NO 眉毛 NO 眉毛，这样子哈。我看到了。终于吗？这个是怎么解？你们说烂掉吗？我看到一个烂掉的有关的 no 是不是这个字？对啊 no 对啊，应该是有红色音才对啊 no 哎呀 no 这个字吗？ no
挪那是捡东西的意思呢。这不是闽南，这个是不是呢挪，就是捡东西。闽南挪，那是乞讨的意思。对，所以不是这个哈，这个字那么难。我们那边讲那 n 哦，有了，这个字啦，这里啦，哦，没哦，懂了哦。龙对啦，不是嘎哦，对啦，那啦。那哦，腐烂。哎，所以这个就是伤口腐烂、皮肤腐烂的意思。对，就是出烂脓了，烂掉了。的阿宙，那这还有分的出脓的阿宙，都被融化掉了啦，那对啊，个。很恶心，流脓了嘛，那都不啦，不敢对，笨了，OK，哇，阿奶哇，那我们那边叫那。哦，都是在母音做变化哈。对，看一下有没有？我们叫的。有一个那个，你看哦，有一个叫那，或是 no no， 或者是那 no。那我以前常听到的就那啥。那应该就是我们已经弱化掉了，对的，弱化了。对，简化掉了啦。对。no， 你看这边有那个 no， 那个秀姑兰溪这边叫那了。难呐。嗯 ，na， 然后口舌音 na 这样，口舌音一样的，跟那个 no。他可能没有，这边可能没有。没有哈。那 no 有。老师，我问一下，那个像我们那个有时候那个过世人的那种尸体啊，会浮肿，是用那个吗？第5个这个吗？第5个。就是那个有时候尸啊，它会浮肿。对，要用那个后面的马夫多斯。哦，是这个吗？哈。嗯。OK。马夫多，就是我们如果在描述那个尸体浮肿的话，用这个字哈。马夫素，还有这个不一样哦。马夫素 FESO。膨胀的意思啊。对，肿胀的意思啊，马夫素。这个哦。对。哦，有呢。有啊。膨胀的意思啊。对。这个肿胀是指我刚刚讲那个尸体那个用这个字吗？尸体肿起来应该不是这样讲的哈。不知道呢。我那个第一次死掉的好了啦。哎呀，第一次死掉很紧张的，我们就不知道。你旁边不就来，我们看一下那个。哎，老师，你们讲那个马夫素就是指那个尿膀胱满的时候叫马夫素，对不对？对。马夫素，这个是讲膀胱的部分呢，结果呢肿起来嘛，浮肿了，也是浮肿的意思，不素。嗯。马夫素是什么？像那个气球啊，吹起来的时候，对，马夫素啊，那个是马夫素啊。对。人体的话应该是马夫，我不知道呢。这个不能乱讲。马什么？马里佛瓦多还是？尸体啊，长起来的时候。马里法瓦不是那个吗？踢到脚，踢到东西肿起来的马里法瓦。也是啊。身体的马里佛啊。皮肤怎么讲？fungus。
对，反而对啊。还有一个叫那个肝藓，我们皮肤的那个。对，怎么讲？肝藓。对呀、我们那边有叫阿爸或者是阿上还是阿上？打一下是 N 还是 NG 哈？什么上还是阿上哦？嘿，皮癣、肝癣。哦，有这个字吗？哦，对，哦，对，马阿爸，你看这个叫做什么？马昂山奈是麻风病。对，就皮肤嘛。马嘎，那皮癣怎么讲？阿上，马古栗子呢？也是啊。马古利诺巴，有准。厂长，历史啊。哎，马古栗子，马古栗子，是啊。哎，马古栗子，对，马古利子是什么？我看不到字呢。皮癣，对，也有讲 flash 剥皮哦 flash FODAS。对了，皮肤干燥啊，尤其是冬天的时候，哎呀妈 ，Fitlas。那个马里盖老师，你再拼一次，你刚刚讲那个字。FODAS。马那 Fitlas 皮肤干燥。哎，是这样拼吗？马里盖老师 ，flash。对，没有错。哎，好像没有这个字呢，这什么意思？FI。FI Fitlas。有白藓是不是？对，白藓没有错。flash 也有啊。啊 ？flash 有啊，你看下面有。flash 有啊。对，跟 flash 同样的意思。对。白藓 flash 也是可以。白藓哦。刚刚讲到那个，那个叫什么？我们那边的 Fitlas 是冬天到的时候皮肤干燥，就是马 Fitlas 的。西巴西本古伊利木就是那个乳液啊。哦，就是皮肤干到有白白的那个嘛。对，叫 Fitlas， 尤其是冬天的时候。马古栗子拉力有一点拉力了呢，马古栗子。马阿多。马阿多有吗 ？flash 吗？有 flash。对，我两个都打。对。flash 是那个，指的是白藓呢。好。马 flash， 也就是跟那个那个一样 flash 一样哦。我们那边的是叫 flash 哦。我们也是叫 flash 了，就是 flash， 冬天才有。那个，马古栗这边呢是有一点皮肤病。对，他这边翻译也是生皮肤病，对啊。那个我们那边那里头的马多TOD。这样哈。
哦，女性头上的湿疹哦，是不是赖痢头啊？赖痢头啊，对，对的，那叫多的，哎，赖痢头的话就叫马多了。嗯，那我们叫多的，就是那里头。哎呀，就是女性头上的湿疹嘛，比较标准的讲法哦。多的，哎。可是他那里头是马多这样啊。哎，那阿爸是什么？马多有没有这个字呢？现在有啊，阿爸我们那边的那里头叫阿爸。阿爸，对啊，P 阿爸。有妹，是不是这个？你讲的是这个字吗？对，我们的叫阿爸啊。哦，它是疮疤。尤其是那个阿妈他们去田里耕田的时候啊，我们阿爸对，有哈，已经结痂了嘛，阿爸。所以它是专指女生头上的那个湿疹的嘛，对不对？哎，长多。它也可以是那个疮疤对。他结痂了，阿爸。好像，所以它跟多不一定是一样的意思哦。对，阿爸应该他的意思说已经好了啦，但是有红肌啊。哦，就有点结痂的那个感觉。对，结痂干掉了，结痂。可是也有人取这个名字啊，阿爸，人名。有啊，我们这边的头目啊，叫阿爸啊，他名字叫结痂。是不是他长很多阿爸，所以叫阿爸这样？Pangangan mato asa gila, malato gila mama ho maapak 皮肤病。对。很多这样的了，就是从小时候因为头疮嘛，然后长大就一直叫他这个名字，很来都。皮肤病啊，小时候。那个皮肤的感觉如果说你那个Tiffany 那个，结果那个小朋友感觉上都是扎力剂，就刺痛了，好像有一点就痒痒又痛痛的。是不是？扎力个这个，对吗？痱子粉的那个痱子是不是？对啊。Tiffany 啊，不是。Tiffany 就他的感觉啦，那个有 Tiffany 的人的感觉，就是那个皮肤感觉上就扎力剂，什么阿达达什么咩？吉利克，吉利剂，扎力剂，有吗？有，是这个嘛？身上长痱子或者是有脏东西而发痒的这个哦。哎呀，还有一个扎合尼，那个是割到的时候才会扎很腻。你看那个皮肤会痒痒啊，扎合尼。腻没有壳嘛，扎合腻。这个是割到有呢，割到的时候。对，割到的时候那个叫扎很腻。扎很腻，痒痒啊，还是？对，妈妈就说去海边游泳，cos 的样子就好了。好，那个凯米老师，你帮我查一下看，扎力剂。
CADI，然后喉舌音 CI。等我一下哈，我先把这个好，刚刚那个杂和逆就是割到的时候嘛，对不对？对，有毛的叶子啊，你摸着上去的时候会有那个会飞起来嘛，会弄到皮肤啊，就会有一种感觉，那种粘连。OK， 好，那个马里盖老师，你刚念的那个是什么？好，扎列介 CADI， 然后喉舌音 CI。CADI。扎列杰是吗？扎列杰，有这个字哦，扎列杰。扎列，然后喉舌音一个杰，扎列，扎列杰，是不是那个被烫到的？扎列杰是不是被烫到的？对，灼痛这边是这样翻呢？对，它是有刺痛的意思了，刺痛的意思。这个是不是就是被很烫的东西烫到的时候皮肤的感觉？对，你没错。对，在那个扎列这样。伤口呢，然后你用那个碘酒在那个放在那个伤口的时候，会有这个刺痛，就叫扎列介。扎列介，还有一个扎尔勒斯，哦，对，扎勒斯，膝痛，刺痛，这个刺痛这个就是刚刚讲的，就是药水涂在伤口时候的痛。对，这个扎尔勒斯嘛，刺痛。老师你们很强哎，你们这个字多久没用还想得起来啊？讲国语的话，就大概就会想到啊，这样。那个，因为有时候受伤的时候就会想到扎勒斯，扎勒斯呢，扎列介，什么？这个分的蛮细的。所以那个扎列既是那个被烫到的痛，对不对？那扎勒斯是我们在用药水在涂伤口的痛。对，两个都可以这样取代了。可以交互运用嘛 ？OK， 大部分人在用这两个的时候，都是用再来接上那个扎勒斯这样。对，他是这样子用的啦。很会讲话你。再来接上那个扎勒斯这样。对。他每一个都是刺到心脏了啦，刺痛刺到心脏了这样。还有什么？还有吗？哇，本来以为很少，好多哦。沙嘎亨昂。沙嘎亨昂，山奈古里法瓦红起来了，红肿啊！你说那个很爱那个？对，沙嘎亨昂，山奈古里法瓦肿起来，红肿。直接把它那个加个沙嘛。呀。是不是这个沙嘎亨昂？沙嘎亨昂，山奈古里法瓦这样，整个皮肤都红起来了，又肿起来，这样。这个感觉，这个感觉是不是就红？它是描述那个颜色是吗？
对啊，那个皮肤的颜色变红了，就肿起来了。哎呀，所以它这个有就是那个皮肤的那个反应吗？还是说我们在描述它的那个颜色？变成是描述。没关系，还是把它写。对。马里盖老师要不要休息5分钟？好，OK，我这边抱歉，我们在休息这个，听到我的呼叫，请大家回来。关中老师，还有那个阿烈老师，这边我有一个，我刚刚有在查一下那个吴明义的，这里有几个生字可以参考。老师，你要不要念看看？我看看那个查一下。一般我们那过敏有没有嘎拉亚？过敏哦，对对对。对，过敏嘎拉亚，哦，这个嘛，荨麻疹那个吗？荨麻疹哦，有的叫马高外过敏，但是有的人有的是十分像过敏的。等一下，那个刚刚阿力克老师念的那个叫马嘎外，是不是？对，有吗？马嘎外，这样拼吗？我看改 W，外，对对对，外，马嘎外，好像没有这个字呢。这个中文意思是什么？过敏哦。对啊。我查一下那个。我们讲是过敏是吧？高外十分，也有叫十分的。没关系，我们把它写上去。好，马嘎外嘛，也是过敏的意思。啊，马里盖老师，你刚刚讲的那个是什么？十分也是过敏，SEFED。再一次。SEFED，SEFED 是不是？对，哎，没有这个字呢。这个之后，等一下，我们看一下。老师，你的尾音是 D 哈？对， SEFED 好像没有字。好像没有呢。没有哈。这个秀姑峦的有没有？哎，也没有，没关系。老师，你念一遍，你那个是有加妈妈还是 SEFED 就可以了。等一下哈。有个马卡拉亚是过敏的。哦，有妈哦。马嘎拉亚。对。还有马嘎外，对不对？另外一个是 SEFED，对不对？是哈，对，是分别是。有加妈妈，有马 SEFED，有加妈妈。有。哦，过敏嘛，好，3个嘛，过敏。看一下秀姑峦的过敏。
good feet， 哎，这个 good feet， 骨裂我们刚有讲过嘛，皮肤病，骨裂也是那个就是对，皮肤病嘛，皮肤病的那个统称呐，对呀，骨裂好，还有刚刚苏贤好像有提流汗，流汗也是皮肤的作用嘛，对呀，肌肤浪哦，肌肤浪，喜怒恶，喜怒恶，喜怒恶的，我们的是，我们那边的叫喜怒恶，左后了，左后了，怒，怒有了，恶，老师你讲的是这个哈，对啊，流汗呐，急喜怒恶，急喜怒恶就流汗，对不对？对啊，好，那个喜怒恶，提不来气的，左后了，左后了，主贺好，祝贺了， COHEL， COHEL，左后了，哦，流汗嘛，所以老师你们流汗也是加个鸡嘛哈，鸡猪恨，对对哈，对，哦，三个地方3种讲法，对啊。哎，刚才我们有讲到那个吗？理发袜吗？有啊，有有一开始有讲到这边，还没有我们那边的主号是那个额头那边冒汗，舌头冒汗是什么意思？额头啦，就是我们流汗的时候，有的只有在额头啊。额头哦，我懂你的意思。对，哦，所以它那个部位不一样，所以它不一定是指身体全部的地方有。是啊，对，有的只有在额头那边呢、有的是全身呐、脊柱很响子，就是额头那边冒汗。哦，有特别指额头。我们那边的说法啦，脊我柱浪就是热。老师那边是电光，老师你们是用脊柱赫，不是那个马里克老师，你们是用脊柱赫，对不对？对。啊，你们有特别指额头吗？也没有，但是呢，也有讲那个行恶，哦，其实都有。额头，但是左后比较都有讲了，左后了。所以海岸的地方是脊柱赫，比较是指额头冒汗哦。没有错，海岸线那边的比较用左后了。对啊。那几弗浪就是泛指全身流汗，就是几弗浪。对。哦，没关系，我们有录音哦，我们这边不用特别标记，好像方言别的解释不太一样。对。那么多了，20亿人呢。本来以为有几个可以写到那么多。喜怒恶，那个擦伤也算不算了？擦伤啊？擦伤算啊，皮肤的啊，擦伤算了，怎么讲？补屑，补屑屑，补屑 ，POSI 啊，这个哈，对，那是滑吧？所以有脱皮的意思吗？补屑，补屑了，应该比较隐性的啦。有脱皮的意思哈，补屑。机器人因为滑倒脱皮了，我看他原来的字根，他原来是擦伤的意思啊。对，擦伤的意思没有错。对，补屑就是脱皮哈。应该是补屑了嘛。补屑滑倒跌倒。补屑是滑倒了。对呀，有分或者是机械这样。可是如果擦伤的话就补屑了，补屑，因为它那个补屑跟皮肤比较有直接关系嘛，对不对？
对，以前我们就溜滑梯啊，对，你不记得，或是滑那个泥巴地啊，会滑倒啊，不记得了。刚刚有那个不不记得，不嗯，拉脱皮啊，刚有没有那个不拉斯不，哎，怎么好像不拉斯 PODAS？哦，头上长白藓是不是？有没有？有，我看脱皮我刚刚好像没有有吗？好像没有哦，哎，这是新的嘞，不拉斯，对，脱皮啊，就是如果是脸头部长白藓，马脸是什么意思？马脸，雀斑是不是就是这个雀斑？不拉斯不是哦。女生的脸，Tiffany，慢点。拉外。Tiffany 是那个雀斑呢 ？Tiffany 女生的我比较没有注意呢。Magpahai马布萨斯就是头部长白藓哦，白藓，对也是一哦，种不脱皮，不拉。有没有比较那个什么那个我们那个比较一般通俗的讲法？它就是皮肤癣了，哦，它就皮肤癣了。不那拉斯个马脸是什么意思？有人知道吗？什么叫马脸？马脸，类似雀斑呢。哦，类似雀斑哦。哦，所以马普萨斯，那刚刚你们讲那个雀斑，还有另外一种讲法叫什么？尼基菲，不是，你刚刚说什么？提芬神？基菲，尼基菲，麻疹，麻疹，提芬尼斯哦，麻疹，基菲尼，那个雀斑，哦， KIFENI。KIFE，哎，没有，真的没有，湿疹，基芬尼没有这个字呢。低啦，迪芬妮，低啦，的啦，蒂芙尼，你用 T 看看 ，T E I 后面都一样 ，TFENI T 啊 P P 啊 P 啊，低分，低，不是那个 D 低分呢，不对 T 啊， T，哦，有了，痱子啊，痱子，哦，这个是那个吗？是跟那个我们讲的雀斑是同一个意思吗？不是哦，不一样哦，蒂芙尼是痱子哦，痱子，不一样哦，不一样，尤其是有讲到痱子是咖喱个劲是一样的意思哈、哦。不是，那个是刺痛的感觉，哦，这个是那个肺哦，我知道，这个是长出的那个东西了。对。所以蒂芬尼是痱子啊。他要用 T 了，对。尤其是夏天嘛，小朋友很容易流汗，就会长这个迪芬妮。有点像湿疹的意思，是不是？对，就像张老师讲的，长了刺痛那种，对。长了只是痒啊，痱子，对啊，所以我们会有痱子粉，就是这个意思嘛。哎，对。那雀斑到底怎么讲？没有人雀斑怎么讲？我不知道他是长得怎么样呢？就是那个脸很白的人呢、他的脸有一点一点黑黑的这样。好，那Nikifi NIKIFE FI
那米吉费是日文的青春豆吧？青春豆，青春豆哎，青春豆可以啊，可是这个是雀斑青春豆日语啊，很多吧？你 give 米吉费是日文的啊对青春豆。青春豆，但是我们都是我们一般现在都是讲你给币啊，日语，你所以给币，雀斑也是啊，雀斑也是对，你给币，哦。所以我们阿美族人对青春豆跟雀斑是用一样的话。对，我们那边叫欧班呢，是台语呢。欧班，欧班，你用日语还欧班哦，哦，那是台语啦。台语。刚刚有没有讲到卢嘎？没有。鲁嘎，DOKA，伤口。DOKA，哦，有喉舌音哦，卢嘎哦，伤口，对。刚才有讲过那个多的嘛，都有啊，有了哈，我们如果针对女性的妈是什么意思啊？慢，那个我们如果属嘎加马属嘎是什么意思？受伤，哦，受伤哦。伤口是卢嘎，对啊，马属嘎是受伤。啊，马图嘎爱伤者。伤者，那个故事有没有 ？KOS，咕咕那个鸡皮疙瘩是不是？不是抓痒？那鸡皮疙瘩怎么讲？顺便哦。嘎拉多麦是吗？嘎拉多麦是吗？对啊，嘎拉多麦。咖喱多麦。嘎拉多麦是吗？对哈，别乱讲了呢。咖喱拉多麦，嘎拉多曼。哦，嘎拉多曼还是麦？我不知道呢，有听过。嘎拉多曼，嘎拉多曼。等一下哦，那个古斯哈，我们用古斯是去烧别人痒，是这个意思吗？抓痒也是抓痒，就是抓痒的意思了。抓痒好像是动作呢，不是皮肤的感觉，对不对？对，动词抓痒。它应该不是皮肤的感觉，应该是去抓人家或去抓痒那个意思哦。瘙痒，对，好像不是皮肤的感觉嘛，对不对？动作。对啦，那应该不是。你皮肤痒啊，手就去那边去抓痒啊，这样不算了哈。那如果是很痒怎么讲？皮肤很痒怎么讲？扎的。CA 喉舌音CA 喉舌音哦，好。然后最后面再加一个 T， 后面再加一个 T。有，我看到了这个哈。对，就是这个才是皮肤在发痒的意思嘛哈。哇，那么多单字背不起来了。干嘛？所以中高级认证不容易考上。不会吧？这个真的哇，还要背，太多了。还有呢？理发袜有了嘛？肿起来了嘛？理发我看一下哦，等我一下哦。理发袜是不是？好像没有呢。没有哦。不做手术，
理发袜啦，老师，你是不是要念的是理发袜？对对，理发袜有啦，这个已经有了，理发袜有了哈。哎，请问那不做算不算？再念一遍，再念一遍。马不做吗？哦，被石头丢到啊，那个头就肿起来啊。理发袜，哎，马不做，我不哦，做。哦，这个是不是？对，凸出来啊。哦，这个字哈。头部的脓包。对啊。这个肿起来。对啊。这个应该也算。有时候打架的时候啊，只有打那个头部上面嘛，脸嘛，不做成骨风啊，就头皮这边肿起来的，这叫不做。所以这个是主要是称那个你的头被重击之后产生的那个凸起的部位嘛。有的时候是钉子啊。钉子什么意思？呀，没那样钉子。钉子，分蜡。分蜡。分蜡，分蜡。刚才前面有啊。有了哈。看一下。想起来。还有什么？古勒丁。等一下，芬娜有吗？我们有，前面有一芬娜啊。前面有芬娜。马芬娜。哦，一开始第一个哈，太久了。好，老师，你刚刚讲那个再念一遍。古勒丁。KOLETIM。没有 G 哦。没有 G，古勒丁。M 不是 N 哦。哦 M。古勒丁。古勒好像没有呢。古勒。这个是那个皮肤怎么讲？那个国语怎么讲？就是发紫吗？发紫。发紫，对。古勒丁发。对，古勒丁。我们那边是古丁。对，罗定。古定。哦，对了，国定就有了这个字嘛。鸡血啊，鸡血。哦，就是那个头吹啦，是不是？对，罗定。或者是鲁定。我们讲比较直白哦，大家比较黑青哦。黑青。OK 了。老师，你刚刚讲说什么？鲁定，你再念一遍。古勒丁就鲁定，或者说 LOLETIM。古勒定哦。鲁定。没鲁 LO， 然后我是音 ETIM。哦，鲁定。鲁定。好像没有这个字。老师，你这个罗定跟古尔定是一样的意思哦。差不多，应该是这个意思。对。还有那个皮肤病的一种啊，叫布尔兹斯。夫哦，还是不哦？不是。P 啦。哦 P 啊不。这是内痔哦。我这。凯明，你等一下。痔疮哦。
对呀，内痔啊，哦，小孩子的那个身上啊，有时候就不这是那种病啊，皮肤病吧，还是怎么没有洗澡啊？我们那边的叫痔疮、内痔，内痔啊，那么不这是我们那边的是叫不是内疮、内痔、痔疮。没关系，痔疮比较好记啊，这样子。好吧？我们的痔疮是他们小孩子的那个皮肤病差很多。哎呀，会长一粒一粒的钉子啊，在皮肤上啊，蛮大老师，个。你讲那个一粒一粒的钉子，你可不可以口？不是那个是包，小白老师讲的是一个包，一包一个，就是红肿的啦。小白老师，你再描述一下什么得什么病，长什么症状？像我哥哥是他长的那个一粒肿肿的，就是在他的腋下那边哦，有一个还要用那个什么给他弄到变成粉蜡的时候才能挤呀、不这不这是不这是中文也叫钉了，也是钉钉子，不是钉子，那个病里面有钉。哦，我懂了，我懂这个字嘛，哈。对，跟那个粉蜡的一样啊。哦，原来那是这个。是那个钉已经熟了啦。哦，然后那个有洞脓就会出来。哦，所以那个钉不成熟的时候会，你不能红的啊，肿起来呀，对，钉子还没有成熟的时候叫不这是，然后肿起来熟了之后就叫粉蜡。粉蜡对。哦，那我懂了，所以粉蜡是脓啦，是出脓的脓，对，麻烦啦，出脓。所以我们在钉子的时候，千万不要去挤它，对不对？对啊，还没有麻烦啦，怎么挤呀？会痛死啊！哦，我懂了。哎，那个处长，嗨，哎，感谢你的参与。刚才我一直想不起来的，慢点，那个鸡皮疙瘩，慢帮扎个鸡皮疙瘩，你来不说你们的帮扎？不然脑有马古尔多，哎，不是，有这个有，我想看看。可能你打一下，不是嘎拉多麦。不然脑啊，嘎拉对，刚才跟我讲这个字嘎拉多麦，对，应该是。嘎拉多麦不然脑又不一样啊，你很像在做那个云霄飞车的时候，不然脑上。对呀，也来过呢，你的帮扎的鸡皮疙瘩了，我一起。对，嘎拉多麦。那个毒麦是那个熊那个毒麦吗？不是，嘎拉多。对，是啊，是。哎，没有这个字呢。嘎拉多麦，多有喉舌音哦。嘎拉东，嘎拉东，嘎拉东，嘎拉多麦。哎，后面没有接字，我查一下秀姑峦的。嘎拉东，嘎拉东，起鸡皮疙瘩啦，鸡皮疙瘩。对呀，那个皮肤啊，有时候，很冷的时候，或是吓一跳的时候，都会那个毛毛的，不是那个。长一粒一粒的啊，那个皮肤，没有呢。嘎拉东麦。老师，你念嘎拉顿是不是？对，嘎拉东，嘎拉东。哎，没有这个字呢。哦，是啊。刚刚讲那个我想起来了。鸡皮疙瘩。慢了。马萨古尔，KOOL，查看看。肿起来。
KOOL 古沃了。鸡皮疙瘩刚才有写了，哎，好像前面有写呢。前面有写好了。你看到前面那个处长，你看我们这个翻译，因为刚刚那个林老师在问，我就想想马古沃了，鸡皮疙瘩。鸡皮疙瘩。我们那个处长，你看这个词汇3有一个马嘎古沃肿胀，这个也可以翻成鸡皮疙瘩吗？Karatoman Karatoman Sakaku Karatomai Sakaku 不对，脑烧，脑烧，也是不太适合烧脑烧。有了，Karatom，就是比如说啦，就是有一阵风的冬天哦，有一阵风啦，突然很冷，这样结果那个皮肤会那个什么毛毛的感觉啦，嘎拉东，哎，怎么讲？嘎拉顿才对了。鸡皮疙瘩，嘎拉顿，嘎拉顿，对，嘎拉顿就有了。啊，对了嘛，嘎拉顿是三脑烧，嘎拉顿。我再翻译一下，应该是嘎罗多闷。嘎罗多闷。对。我记得我们这边的说法是鸡皮疙瘩的嘎拉顿。哎，有了，真的有呢，有了。嘎拉顿。那个鸡嘎罗多闷，是吧？嘎罗多闷这个字。对，就是这样讲，没错。对，嘎罗多闷。嘎拉顿闷嘛。对，这嘎拉顿，嘎罗闷啊，不是麦哦。嘎罗顿闷是鸡皮疙瘩，对了，没有错。嘎拉顿闷，嘎罗顿闷，对啊。嘎罗顿闷。哦，这个字就好了。那个鸡是起啊。对。我终于找到这个字。对，嘎拉顿闷。就常常有的老人家会讲，哎呦，那些那的嘎拉顿闷啥嘎咕嘎拉顿闷，嘎拉顿闷，哎，闷嫩，哎。所以我们讲错，我们讲到 I， 他那边是 N。哦，嘎拉顿闷。对，嘎拉顿闷，对啊。都闷，鸡皮疙瘩。对呀。而且还有这个故事。对。哇，这样归纳好多。对呀，人多讨论的话，就比较容易联想到，所以以后大家都参与一下了，大家一起讨论，嘿。哎，我想问一下，那个刚刚我们不是讲那个雀斑吗？是不是那个处长那边，你们那边的雀斑跟青春痘是同样的词汇？你看那个雀斑怎么讲？毒袄是那个黑痣。哦，有吗？我们刚刚没有讲到这个，对。毒袄黑痣。对。那这个跟雀斑是用同样一个字吗？等一下我再想，有雀斑另外有说法。那个刚刚那个青春痘哈，那个我们是用日语讲啊。Nikivi， 对啊。Nikivi， Nikivi 哈，日语。
我们用日语讲嘛。对，戒指。嗯。definite 是废纸 definite。冬奥呢？冬奥有啊，黑字啊，黑字。冬奥啊，还有什么？皮肤的。巴提亚子，伤口留下的痕迹。这个字吗？巴提亚子，嘿，试看。他这边翻成那个峭壁磐石，哎。是哦。把那个伤口留下来的痕迹叫什么？我们的也叫巴提亚扎。那个也叫巴提亚。有那个呢，是不是那个结什么的？我们是 be exact。长那么。有喉舌音哈。that。DAC。哎，怎么找不到？that 好像没有哈，看一下。那个喉舌音那个不要 ，be that 这样直接讲 be that。巴提亚子呢？没有哈。那喉舌音不要，然后一不要。be that。哎，好像也没有 be that。我们都叫巴提亚。疤痕嘛。巴提亚。我们是那个喉舌音的流，有这个我们部落叫 be that。be a that。D。P I。D be a that。P 哈。A B C 猪。哦 D 哦是 D be a that。拉子 be a 拉子，哎 be a 拉子。B 也没有。T 了。be a that。D 也没有，都没有的。哎，刚才我讲的那个也没有嘛？也没有。巴提亚没有。没有巴提亚。刚刚那个处长讲的那个 be that 那个是有这个话的。凯明，我有打上去，你打一下是不是？还有一个哈，杜拉特，泰巴朗叫杜拉特，就是那个伤痕嘛。你受伤后的那个会好了以后呢，可是皮肤不整齐，那个留下来的疤痕啦，叫疤痕。杜拉特 TOLAC， 跟我刚刚讲的 be that。有嘞，有，这边你看那个。伤疤。这边有了。杜拉子 be a that。对，那个 be a that 有这边。没有一了。直接喉舌音才会有了，对 be that 这是疮疤的意思了。伤疤。所以那个刚刚那个 do that 跟 be a that 是同样的意思嘛？是一样。对。那个擦伤也叫 dulat madulat， madulat 是皮肤擦伤。凯明，你看一下那个be 伤那个有疤了以后叫 dulat。那个阿力克老师，你讲的是什么？我说那个比他用那个毒奥，对不对？这边呢
be a flats 这个所以是有毒奥的。有没有有毒奥？对，那个拿掉就对了。be a 我觉得 flats 如果对啊，如果是教学生的话，如果把那个烟头塞音去掉，变成应该小朋友会比较清楚。对。他那个标那个喉塞音应该不能标在那个位置。对呀，我觉得应该把它去掉，变成了，小朋友就比较清楚。对，我懂你的意思。没关系啦，先这样子啊，因为那个你们打出来的字就是这个。对啊。所以喉塞音嘛，是不是？应该他那个喉塞音后面要加去掉，对，要加那个小朋友会比较明确。我觉得他那个读奥加，然后后面又就直接加那个子音，小朋友，因为他那个读奥也是子音啊，子音后面又加一个 d， 小朋友会搞不清楚。对，没关系啦，就先这样子打。那个是对哦，刚刚母音跟母音之间通常会有喉塞音，对，所以这样的写法是正确的。对。母音跟母音中间的喉塞音，可是它母音已经去掉了，应该是母音跟母音中间的那个喉塞音，那个可以去掉，不能去掉。哦。阿力克现在是那个好，没关系。那个子音母音的那个专家了，现在。真的。还有吗？我还是我刚刚还是很那个巴利亚有吗？刚才有那个嘛哈。对我也查了，找不到。老师，你有没有别种拼法？没有了。有没有那个 L 是 R 的？巴利亚子。有了，老师，这个就变成我刚讲的那个峭壁啊。巴利亚子。石壁。L 好像没有呢。巴利亚子。R 也没有。巴利亚子就有了。我看修不完的好像也没有。没有，老师，我把你那个记下来哦。老师，你这个意思是等同于什么？那个吗？伤口的意思哦。是吗？小北老师有在吗？他在练习发音。我们一直在讲那个皮肤的部分哈，皮肤受伤啊，但是我们没有想到光滑要怎么讲啊？皮肤很光滑，对。皮肤光滑、细腻、光泽这样的。对，我们怎么都讲负面的哦。对。我们只有形容那个刮起来，那个白，颜色哦。就没有，好像没有讲到那个什么光滑啊什么。来，我讲出来哈。马拉黑咩，拉咩咩，拉黑，马咩咩，对。我不知道呢，我第一次听到。那个马里克老师，你再念一遍。好 ，MA 哈 DIH， 然后 MIH， لحمة，没有 F 哦，没有 F 啊。好，老师不好意思，你再念一遍。好，我在那边哈。对。你先把那个 DIH